好，各位同学好。这一个老师刚刚稍微验算了一下，我发现有一个更快速的算法，关于我们的最后一题，191页的范例二，四至二最后一题。那这一题呢，它是有两个腔室，然后中间尽力平衡，中间的这个板子现在两边合力一样。压力是一样大的。然后题目说，右边的温度是 T，左边的温度不知道。然后右边的摩尔数是1摩尔，左边是3摩尔。右边的体积是 V，左边是2V。那结果再把中间的这个隔板打通，打通以后，它就会到热平衡。他说他让它热平衡，热平衡以后。想要问的是最后的温度，想要问的是最后的温度。那老师在6月30号的那一个影片里面，我们提到说温度改变了，然后压力也会变。其实后来算起来，其实压力不变的，压力不变，所以很抱歉，6月30号有一小部分就讲错了。那我们现在就来看看用什么更快速的方法。那更快速的方法就用到这个关系式：PV 压力乘体积就是三分之二倍的总动能。压力乘体积就是三分之二倍的总动能。那你可以把三分之二移到左边，变二分之三。所以二分之三乘上压力乘体积。就是总动能，用压力和体积可以表示这一些粒子的总动能。那由于这一题，他说它是一个绝热的容器，绝热就有点像类似保丽龙或保温瓶这种，它不太容易散热或吸热，所以它的热量是没有进出的。它的热量是没有进出，能量是守恒。那所以其实它的前后只不过是把它的粒子动能重新分配而已。原本左边有它自己的粒子动能，右边也有它自己的粒子动能。粒子啊，那颗一颗一颗的粒子，这边有一些动能，这边有一些动能，但两边可能一开始动能不一样多。但混合了，最后打开混合，然后它就动能重新分配给每一颗粒子。因为怎么说呢？怎么说重新分配给每一颗？因为平均动能是二分之三 kT 啊，它只跟温度有关，所以一开始左边动能应该会跟右边不一样，因为温度不一样。所以平均动能不一样，但是最后呢，两边温度都一样，最后两边都温度都一样，平均动能就两边一样，所以才会说它是一个平均动能重新分配，它把动能重新分配的概念。那我们前面的影片不是用接下来的方法，接下来的方法我们用最左边的那个式子，我们在打通之前以及打通之后。的总动能要一样，那总动能是直接用二分之三 PV 就可以了。所以一开始的左边的总动能就会是二分之三，去乘上左边的压力 P，这个是我们自己假设的符号 P，然后再去乘上左边的体积 2V，这就是。左边这一部分的，一开始的总动能，然后呢，加上右边一开始的总动能也是二分之三乘上压力乘体积，所以这里是二分之三压力乘体积，然后要等于后来的打通以后的总动能，打通以后的总动能是二分之三乘上压力 P prime。然后乘体积，这时候体积是整个，所以是 3V，
所以这也是二分之三 p pi 乘上三 b，哦，这样子。那结果你就会发现，其实前后压力是一样的。哦，这里加起来是三 pv，对不对？二乘上 pv 加 pv 就三 pv，那右边也是三 p prime v 啊。右边也是三 p prime v，所以结果既然前后压力是一样，哦，所以这里才会说我在6月30号的时候讲错了。其实压力它可以是一样的，压力可以是一样，所以那时候不小心想错了。好，那接下来题目要求的是 t prime 啊。t prime，那我们怎么从压力得到 t prime 呢？你就用 pv 等 nrt 就可以了。好，那 p prime 乘上后来的体积是 3v，然后会等于后来的摩尔数，后来的摩尔数是大家混在一起的，所以总共应该是4摩尔，然后乘上 r，乘上 t prime。好，那这里我们刚刚得到 p 就跟 p prime 一样，所以这一项 p prime 就等于 p。所以呢，你就可以得到三 pv 就会是4r。乘上 t prime，哎啊，就差不多了。接下来只要再跟一开始的其中一个去做比较，一开始的其中一个，它的 pv 等于 nrt 带进去，一开始的右边，我们就写一开始的右边，它是 p。乘上 v，对不对？体积是一，压力是 p，然后等于一摩尔 r p，这两个相除就得到答案了。这两个相除就得到答案，所以三就会等于四 t prime 比上 t，所以 t prime 就会是四分之三 t。好，这一个感觉比较简洁啊，比起之前的那个算法，用二分之三 KT 再去乘上摩尔数的算法，比起来这个算法比较简洁。哎，那其实都一样，都一样，只不过我们这一次是直接用 PV 去算，然后6月30号以及今天早上的，则是用二分之三 KT。是每一颗，然后每一颗再去乘上摩尔数去算总动能，所以其实都可以，我只是跟各位分享一下比较简洁的方式。